三色姜黄，它的成分，哎，红姜黄的话是姜黄素特别高，绿姜黄的话桃酚酮特别高，黄姜黄的部分主要是姜黄精油。我们的姜黄是浓醇香，完全没有用农药，没有除草剂的，所以它不会苦，它其实是很珍贵的。吃完早餐就可以喝一杯，让你的身体整个精气神都会变得很好。除了姜黄之外，它另外加了很多帮助睡眠、帮助健康的一些成分。它有一个叫 GABA， 就是它可以帮助睡眠。它其实你把它想成，它就是说一种这个神经的传递物，但是它是抑制神经传导，所以它会有镇静，让我们比较能够 calm down， 能够安静。一滴胖，一滴胖，一滴胖，一滴干功 calm down。然后还有海洋镁，可以帮助身体的代谢。啊，因为镁是对神经传导是有个帮助，也会有安神的作用。另外还有芝麻素，可以缓解疲惫。那芝麻素就是植化素的一种，也是通常让我们新陈代谢里面能够比较安定的。它对我们的体力啊、精神 啊晚上好睡都有很大的帮助。